迎收看《晋级的台湾》，我是陈明君，带您来看平凡人的精彩人生。在新北市石门十八王宫庙前，有一位今年94岁高龄的林峰阿嬷，她在卖肉粽。小肉粽内馅包着炒香的菜脯和黑猪肉块，大肉粽呢还加入香菇，吃起来呢米粒 Q 弹，甜咸适中。走过近一世纪的人生，丈夫儿子相继过世了，但林峰阿嬷看透生离死别，每天依然包着粽子出门摆摊，数十年如一日。我今年九十四，阿都包十外年啊，十外年啊，四十外岁阿都去包啊，包了发电所卖，阿卖，再过十遍讲个卖。蒸熟的糯米加入自制的馅料拌匀，空气中飘散着迷人的咸香，这也是伴随林峰半个世纪的味道。猪肉、菜脯、香菇、咸蛋，这一粒卖30，安尼。小粒包猪肉、菜脯，安尼生一粒10块，啊，这大粒的，这蛋黄的30，啊，那无蛋黄的20。一大清早，林峰坐在门前，忙着把桂竹叶完成漏斗状，装进满满的馅料。小颗的肉粽包着炒香的菜脯与黑猪肉块，大肉粽则是加入香菇，米粒 Q 弹，咸香适中。只见他弯着腰，驼着背，但动作却相当的利落，精神一点都不输给年轻人。你话在几点？差不多4-5点。这个店就爱起床啊，啊，这用较早创的，等到天黑去卖。要做出好吃的肉粽，林峰阿嬷坚持细节都不能马虎，从米的挑选就很重要。肉粽米都买放较久的，啊，你也买现过来吼，包了就会较烂。啊，那这放较久的时候，啊，包了较 Q， 较袂遐烂。糯米必须经过浸泡2小时，这样米芯才会透，蒸起来比较 Q。这些都是经验的累积。都无人教你啊？无爱家己，家己哪找到哪研究啊？看安怎样啊，较会进步啊？林峰阿嬷笑称自己是无师自通，年轻时做到现在都是靠自己不断的摸索研究。不过洗米、蒸米这些要反复弯腰搬重的粗重活，现在都有女儿江春兰来帮忙。你们小心啊！骨子很重的吼。对呀。它大概几斤啊？50斤，进蛋。如果进蛋的话，都是必炒100遍。每天要泡这么多米啊？还不止哎，就是一桶而已。那你也是女生当男生用？对呀，不想要走，也能做，不让走了。没有男生可以帮忙？没有。我们比男生好，因为妈妈的年纪大了，体力大不如前，很多时候都只能在一旁协助指导。阿母，你讲的迄做米的未使去动，螃蟹未使去动，边啊，迄是为虾米？稻米的时候不要碰到针筒，避免密度改变，受热传导不均，米粒会蒸不熟。这些都是妈妈传下来的经验。这个水现在这样子不够，还要再装一次。水要到这个铁的线这边，不能装太多就对了，不然它滚起来，米水会跑进那个米的里面，会烂掉。你回来学的时候也是尝试很久吧？对呀，小时候尝试懒得做，现在没办法，妈妈老，我要做。虽然如此，关于粽子的馅料制作，林峰还是不放心交给女儿，坚持由自己把关。太香啊，买变的较袂香啊，咱家买的青的，家己加加来煮，太香啊。咱这乌猪肉吧，我34个无保养的，山顶家己饲的，佮较贵些啦，啊，佮买较好食，啊，无保养提，啊，毋是美国买送。这早40多年啊，我这厝起好，啊，就做啊。关键要听着我卖，啊，留下哩，啊，留下我即摆拄富用拄好，伊虽然拢会晓啃啊啦。啊，即摆是香客食，我无同款味啊。啊，那今仔日
大概无同款味哈，讲哎，你嘴才怪，哎，无同款无同人吃，你就知影无同款味。啊，一摆个乡客讲，哎，肉粽我先食看嘞，食看有加，这边来同款无？啊，有同款我就来买，无同款我不爱买。林峰头发花白，饱满丰双的脸上刻下了岁月留下的皱纹，但却展现出一股自信。同样的事情，他做了四五十个年头，却一点也不觉得辛苦。看着他专注炒料的神情，我们也跟着掉进回忆的漩涡。我了，四十多天都不能吃呀。阮头家在头，在头个山，啊，阮厝好去啊。阿姨爱查甫的，啊，阮大家都说查甫的秘密，啊，就安尼笑我啦。搁再因边的钱搁八十块贴阮大家啊。哈哈哈！大家唔要你爱给安光爱，阮出事就给安啦。但是她从冠上夫姓开始，肩上的担子就越来越沉重，必须跟着婆婆帮人种田养活一家大小，农忙之余得到工地做工，日子过得很辛苦。伊阿都是大人啊，欢喜就好啊，过日子就好啊。因古代人拢嘛细啦，饲较济。对，较早阮迄久拢细啦，饲较济。当时何以厂新建，林峰原本是进去当杂工，看到几千个工人都没有东西吃，于是开始卖起肉粽做生意。开始我卖一粒十块，大粒的，细粒卖五块。去发电所卖办公厅，我都拢包。两差不多百粒，一位家是八十粒，八十粒，两位家是百几粒安尼。啊，方家己食，家己落钱就好啊，一条落十块，一条落十块，足好卖，啊，足艰苦。八零年代，台湾人逢大家乐六合彩，所以庙里香客游客众多。于是他转移阵地到十八王宫庙摆摊。那时庙前只有两三个肉粽摊，他慢慢的累积了许多的客人，在几年间存到钱，买下一块地盖房子。你得个熬个钱，好安尼，好安尼。好，哎，对不？哎，妈妈说她包了五颗，我才包了一颗。包个安就好啊，安尼甜安就好啊。哎，好，嘿，就安尼就好啊。哦，真的不容易耶，包得好丑。啊，到底包起来较歹啊，包久才水啊。阮当时，阮遮嘛足侪人来看包肉粽，啊，当时一半个嘛斗包，啊，我拢嘛叫伊食，我叫伊讲，哎，你紧食，伊讲，哎，看恁包了好，我甲恁食，拢嘛安尼开讲安尼，都出味滴。一边熟练地包着手中的粽子，林峰阿嬷一边感叹地说：“当年好不容易靠着卖粽子，辛苦拉拔孩子长大，但好景不长，上天却开了一个玩笑。我另外一个囝，家己在做房屋，车拢家己有几啊台，啊拢家己有几台，迄个是属的，是阮囝，甲阮孙都的，阮翁咧食老啊，较无紧，迄个。”七十外岁啊，七十三岁了，两个都差六个月啊呢。我翁无去六个月啊呢，啊，就换我那个囝。二十五年前，丈夫因为心脏病病逝，同一年，二儿子也因为意外被高压电电死。但是考验是一个接着一个，长子与媳妇出车祸，留下三个身心障碍的孩子，而这也是林峰阿嬷一直放不下的挂念。来肉粽哦，来肉粽啊，来点肉粽要吗？肉粽好不好？哎，我看看买吼，二十粒，大的也两百，哎，大的也两百，要求哥买嘛嘞？我知，哎，阿妈给你买一百，哦，一百块五粒，好。买了以后还想再买，因为它的口味是不会变的，几十年过去了，但是口味还是一样坚持，而且料也是很坚持。常来这边买霸掌吗？哎，常来。多久来一次？一个礼拜。为什么会想吃他们的霸掌？好吃。随着时代改变，十八王宫庙前人潮减少，加上后来庙前整顿，铁皮屋店面被拆，生意大不如前。但林峰阿嬷依旧用着小小的身躯守着他的摊子。再有人吗？哦，还今天落雨拢无人。
今天拢各加班，大家拢加班得了啦。哎，明天再考。明天再考人，今天大家加班都无啦。我妈妈那么老了，我叫她不要做，她会骂我说，会念说不做谁做？我来做哟，就是不放心我做的。她说句真话，就是讲一句真话，伊个会安尼做吼，算讲我心内嘛足欢喜的。伊会做，表示讲健康，啊，一天也袂做，要是就是真正足歹啊。趁着人行就好啊，免发呆啊，莫讲存门票，甲你招，甲伊招，安尼就好啊。一天啊，趁几千嘛好啊。虽然生活不如意十之八九，林峰总是坚强面对。他数十年如一日，包着手中的肉粽，也包进人生的酸甜苦辣。